家人感冒了，别再乱买药，记好这一个。最近一降温，感冒发烧的人又多了起来。很多人刚开始是鼻塞、头痛、流鼻涕，但随后就开始发烧、咳嗽、嗓子痛，去药店买了一些药。但其实有一个便宜实用的小药片，可要记好了。家里的大人小孩或许都能用得上，就是经年清热泡腾片。首先，它能治疗各种外感热邪所引起的发烧、咽痛、咳嗽、痰黏等问题。其次，它里面含有金莲花、大青叶、石膏、知母等多味清热解毒、滋阴润燥的中药材，像应对秋冬季常见的流行性感冒、上呼吸道感染等问题都能用得上。而且用法简单方便，直接倒点开水泡上2片就可以了。你学会了吗？